我今天遇到一个妈妈啊，我是建议她带着孩子呢，去拍个胸片儿。然后，妈妈说了，哎，我们能不能直接拍个 CT 啊？我听说啊，这个孩子，有的孩子根本就没那么厉害，他根本就不咳嗽，一拍 CT，哎，白费了，这挺吓人的。哎，我就想在这儿告诉大家啊，那么无论是胸片也好，CT 也好，都是我们一个辅助的一个手段。所谓这个辅助啊，记住了，一定是有前提的，它是帮助我们来判断这个孩子的肺里边的情况的。首先，什么情况下这个拍胸片呢？就是我们比如说我们听诊。啊，听孩子肺里边有很明确的罗音，部位也明确，罗音的性质也明确。再有呢，根据他的病史，我们就能看出来啊，我们就能判断这个孩子到底什么问题，我们拍胸片辅助佐证一下就可以了啊。这是一种情况。那么什么时候就要拍这个 CT 了？大家知道，其实 CT 啊，它是叫做断层扫描，是吧？它是把孩子这个肺啊一层一层的啊进行一个扫描，然后这样成像。这种情况用于什么呢？它是特别好的一个手段，就是看这个特别小的部位我们没发现，还有一个到底有多大的范围比较立体。所以如果说啊这个孩子我们在听诊的时候，哎，体征不是特别明确，我真的不太清楚它的程度啊，还有部位。那么是拍 CT， 我又怀疑他可能肺部有比较严重的问题啊，去做 CT， 这个是没问题的。所以一般的话呢，因为孩子小啊，因为射线的要求以及拍摄的这个条件的要求，我们有时候觉得胸片能解决，我们优先选择胸片。那么是不是会存在这种极端情况呢？就是孩子不咳嗽就也去拍这个 CT， 发现了哦是白肺，那可能会有啊什么情况？就是这个孩子他病情很严重啊，急转直下或者病了很长时间，他很衰竭，连咳嗽的力气都没有了啊！你听不见他咳嗽，其实他肺里病变很重，这种情况可是有的。记住，它是有前提的，它一定是先有疾病的过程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